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丈母娘馋了，想吃点牛肉，正好冰柜里边还有点牛肉啊，正好咱们家里边有块牛排啊，放的时间长了，我天，这应该放个4、5个月了，一直把它遗忘在一个这个冰柜的角落啊，因为咱们家现在一共有4、5个冰柜，所以那个连冰箱带冰柜一共7个，最近这段时间就开始清理库存，而它在某个不知名的角落里边凄凄惨惨戚戚，好吧，不重要，咱们给它简单的剁一下。切开！我天，场面已经没法控制了。我天，场面不好控制啊！切开！简单介绍一下，这个瘦一点的叫翠花，这胖一点的叫酸菜。这牛排不好剁啊！呀！放开！起开！你俩再调皮啊，待会儿把你俩给煮了。这个牛排是上次焯到一半，锅太小了，然后给它冻起来了。这次咱们给它吃掉。咱把牛排放到锅中。咱们给锅里边稍微来点水，与此同时，咱们切点这个本地的红葱，然后咱们给里边切点这个姜片，然后咱们来点干辣椒，稍微来点花椒，再来一勺酱面。水开后，咱们把这个浮沫给它撇一下，对。然后咱们把提前准备好的调料给它倒里边，然后咱们盖盖给它炖上2个小时。我决定把这个骨头给它锯一下。你现在知道美食博主有多假了吧？有时候看似平平无奇啊，其实是精心设计。来，咱们点缀，把香菜给它点缀一下。我天，这块肉还挺厚。稍微来一口啊，对，爽，哇，好吃。这里边的汁水还是很丰美的，这牛排里边的汁水，哇！这块牛排，它应该在族群中就像我一样的这种小鲜肉。咱们把牛肉蘸上咱们的秘制蘸料啊！你们说这个颜色好不好看？如果好看的话，方便的话给我点个赞，好吧？给所有点赞的小伙伴先来一口。咱们再来一片儿。咱把牛肉这边儿给它简单切一下。
来点这辣椒酱。这牛排上边这个肉啊，相对要细腻一些，下边的肉纤维要相当粗，相对来说粗一些。哎呀，你们看一下这个纤维，颇有弹性。上边这个小黄标还挺好吃。这牛肉炖的还不是特别到位，再炖上半个小时就更完美了。来点秘制小蘸料啊，哇，我天，这一块应该属于牛的五花啊，也属于五花三层啊。现在一提起五花啊，我的内心已经开始微微的颤抖了。来蘸点咱们秘制小蘸料。给大家看看这个肉质，但这个肉还炖的不是特别软烂。里边的肉质甚至有些细嫩。